亲爱的弟兄姐妹，主内平安，感谢主，欢迎您收听由主的使女阿星为您分享的刘道顺牧师的救赎史圣经要看。这次节目继续为大家分享创世纪第32点，创世纪22章1到2节，试验亚伯拉罕。这事以后，神要试验亚伯拉罕，就呼叫他说：亚伯拉罕，亚伯拉罕。他说：我在这里。神说：你带着你的儿子，就是你独生的儿子，你所爱的以撒，往摩利亚地去，在我所要指示你的山上，把他献为燔祭。第22章以这些事以后这个时间短语开始，这说明这一章的内容与前面的事件是有关系的。这些事指的是神4次与亚伯拉罕立约，举行立约仪式，表明自己如不遵守此约，就甘愿劈成2半的意志，吩咐亚伯拉罕和他的子孙行割礼作为立约的证据，为亚伯拉罕和他的妻子改名字，使亚伯拉罕确实相信这约。也就是说，经过了这些事之后，才有了第22章的事件发生。第22章发生了什么事呢？神要试验亚伯拉罕，这并不是说要试验亚伯拉罕的信心，他的信心没有试验的必要。神要通过亚伯拉罕启示些什么？神要试验的是亚伯拉罕是否能好好的担当这事。如果把这些事件都看成点的话，那看起来神是要试验亚伯拉罕这个人。但是如果把圣经事件看成线的话，神的这一举动就不只是关乎亚伯拉罕个人的了。神一直都在应许要通过亚伯拉罕的子孙耶稣基督使天下万民得福。现在亚伯拉罕相信了基督要来的事情了，但是基督来到亚伯拉罕的子孙当中，要以什么样的方式来使天下万民得福呢？神在这里要启示的正是这一点。神的启示有了进一步的发展。好，那现在我们来回答一下，通过献以撒的事件，可以看出神在亚伯拉罕的子孙中拆下基督，他要以什么样的方式来使天下万民得福呢？第22章2节，神对亚伯拉罕说：你带着你的儿子，就是你独生的儿子，你所爱的以撒，往摩利亚地去，在我所要指示你的山上，把他献为燔祭。如果神是为了试验亚伯拉罕个人的信心的话，他没有理由说在我所要指示你的山上，因为这是关乎天下万民得福的启示。所以神要亚伯拉罕往摩利亚地去，在我所要指示你的山上。神所指示的山就是大卫献燔祭的亚劳纳的禾场，也正是所罗门建圣殿的地方，是诗篇第134篇中出现的锡安。大卫说：愿神从锡安赐福给你们。神要锡安立王，愿以色列的救恩出于锡安。撒迦利亚书第9章9节说：锡安的民哪，应当大大喜乐，耶路撒冷的民哪，应当欢呼。看哪，你的王来到你这里，他是公义的，并且施行拯救，谦谦和和地骑着驴，就是骑着驴的驹子。神就是吩咐亚伯拉罕到那里去献燔祭，那里就是基督出现和活动的地方。
亚伯拉罕走了3天的路程，以撒背着柴走在前面，亚伯拉罕拿着刀和火也向上走，但是却没有要献祭的羊。所以以撒问父亲要献祭的羊在哪里？亚伯拉罕回答说：我儿，神必自己预备做燔祭的羊羔。这话并不是亚伯拉罕无奈之下说出的敷衍之词，是圣灵在借着亚伯拉罕的口说预言。神必预备，神必亲自预备。这样的话在新约圣经中哪里出现过呢？希伯来书第10章5节出现过：你曾给我预备了身体。神不喜悦用动物献的祭，神预备了身体，即义人。那么这义人是谁呢？耶稣，羔羊，神预备的独生爱子耶稣基督。神吩咐亚伯拉罕把他独生的儿子，就是他所爱的以撒，献为燔祭。但是神早已预备了身体，正是约翰福音中出现的独生子耶稣基督，将以撒捆绑起来，放在祭坛之上，动刀要杀他的，正是他的父亲亚伯拉罕。那么，让耶稣基督为了我们的罪代赎的是谁呢？正是神自己。新约圣经的依据在哪里呢？罗马书第5章8节说：唯有基督在我们还做罪人的时候为我们死，神的爱就再次向我们显明了。且罗马书第8章32节说：神既不爱惜自己的儿子，为我们众人舍了，岂不也把万物和他一同白白地赐给我们吗？神没有留下自己的儿子不给我们。罗马书第3章25节说：神设立耶稣做挽回祭，是凭着耶稣的血，借着人的信，要显明神的义，因为他用忍耐的心宽容人先时所犯的罪。这里说神设立基督为挽回祭，也就是说，立自己的儿子做我们的挽回祭的是神。将100岁才得的儿子绑上，放在坛上，举刀要杀的是父亲亚伯拉罕。当时亚伯拉罕要落刀杀以撒，从天上传来了急速的声音：亚伯拉罕，亚伯拉罕，你不可在这童子身上下手，一点不可害他。亚伯拉罕举目观看，不料神已经预备了一只公羊，所以亚伯拉罕就把以撒放了下来，用公羊代替以撒献为燔祭。为了代替我们的罪，神让自己的儿子做了代赎的祭物。然而主耶稣在十字架上高喊什么呢？他喊：以利，以利，拉玛撒巴哥达尼。那时人们猜想他可能在呼叫以利亚，并且对耶稣说：如果你是神的儿子，就从上面下来。但尽管如此，天上一点声音也没有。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如果说让耶稣基督从十字架上下来，就没有可代替他献上的代赎祭物，因为以撒只是耶稣基督的预表而已，所以把他放下来，可以用公羊代替他献祭。但是除了耶稣基督之外，没有什么可以做我们的代赎祭物。神希望借着献以撒的事件，向我们显明这一进展性的启示。创世纪第22章13节说：
亚伯拉罕用公羊代替以撒向神献祭，献为燔祭，代替他的儿子。这里便出现了代赎教义，公羊代替以撒死了，逾越节的羔羊代替以色列的长子死了，而耶稣基督呢，他代替我们死了。感谢主。